人生的转场总是会走丢一些人，从初中、高中、大学，每一次毕业都会和曾经最好的朋友渐行渐远。明明还喜欢他们，想到共同的回忆就会不自觉笑起来，可是就是没话说了，说几句就索然无味，随后不了了之。羡慕很多人可以维持初中小学的友谊，我的友谊仿佛季节限定一般，美好而短暂。